这里有如画的风光，有热恋中的爱人，这里也有令人伤感的故事。我不是告诉过你吗？不许你到这儿来找我。我求你，我还有什么办法呢？命运，八字儿，我再也不信。青青，这些日子贵生那么老没来啊？他心里头压根儿就没有我。我青青一向不惹事，可是有了事，我也不怕事。晶晶。